嘿，大家好，我是 Ason 啊。那今天呢，我們來跟大家看一場跟這個高排名的吸血鬼玩家打的這一場比賽。那如果大家看到這裡的話，看到對面那個玩家名字的話，那應該也是認得出來，他就是泰國的實況主的嘎比，對，是我們熟悉的嘎比啊。那但是啊，我今天啊所着重的重點其實就不是這個實況主玩家或者是什麼這個玩家是誰。那其實啊，我今天想說的事情是，他是一個泰國實況主。那之後就是我們的影片啊，就已經加上了這個泰文的配音跟字幕啊，對，這個才是重點。那這次就借這個嘎比泰國實況主這個主題啊，來帶入這一個話題，就是我現在的影片啊，都已經加入了這個泰文的字幕跟這個配音啊。那希望泰國的觀眾們喜歡我這一個的更新，就是這個頻道的更新。那另外就是其他的一些什麼韓文啊、印尼文啊、英文的一些配音跟字幕啊，都是持續會有的。對，就是大家不用擔心。那這個頻道啊，應該如無意外的話，應該只會加新的東西，而不會把一些舊的東西、舊的原本有的東西移除掉啊。對，那所以的話，以這句。如果你想支持我的話，想把我的那個每一部影片的成本負擔降低的話，所以現在已經是那個是7到9美金一部影片嘛。那如果你想幫我負擔減輕一點點的話，你就可以加入我的會員頻道。對，那謝謝大家。對，那已經來到這個比賽第2回合一開始了。那這邊呢，我被他的魔彈射到，那基本上被他魔彈射到或者是打下來的話，那就要吃他一個基本功的 combo 啊，因為他是那種有一套基本功 combo 的玩家，就是他會不同的切英雄來進行 combo 的玩家。那如果大家發現對面那個對手啊有類似的一些打法的話，那我建議啊，就你唯一能做的方法就是不要讓他抓到。對，那唯一這個方法才能完美的 counter 他們這種打法啊。所以的話，也是那句容易但困難的做法。對了，這邊呢被他那個 time keeper 衣服抓到，那大家可以發現啊，這個秒數才來到110秒左右，他的 time keeper 已經好了。那這個是一個上一個版本的一個 bug 來的，就是 time keeper 衣服比較快的那個 bug 來的，異常的快的 bug。那現在這個版本已經修改了，就起碼好像大概80到90秒才能開吧，就沒有現在那麼快。對，那來到這個第3回合啊，那第3回合打吸血鬼啊，也是要趁着他一開始沒能量的時候衝過去抓他。那現在這個新版本這一場，自從有了這個電玩之後，那個吸血鬼的那些走位的空間都變少了很多，那變得比以前啊更容易抓到。那對我來說是一個好事啊，那不知道對他來說怎麼看？但話是這樣說，但是如果你發現他能量已經存好的時候，我還是建議不要直線衝過去嘗試抓他。那因為這個玩家他的吸血鬼其實用的是我覺得是不錯的，那他的那些抓能力啊都用得非常之好。那所以你可以發現我是很容易被他反抓起來。那其實他也是用了類似我之前所說的防禦型打法，就是先等我進攻，然後把我的攻擊先擋起來，然後把我的攻擊全都防起來之後才進行那個進攻。那其實這個打法對我的操作來說真的非常之麻煩啊。那越來越多人都知道現在用這個打法是要勘塔我。那但是我就研發了一個反這個打法的一個另類的打法。那詳情是怎麼樣？那我們就留在下一部影片再說。對，那這邊讓他 time keeper 衣服抓到，那其實啊，他這個51 SD 加這個 time keeper 衣服的那個 combo 啊，在現在這個版本已經用不到了，因為那個 CD 減慢了嘛。那其實這個也是把 CD 拉長的一個主要原因呢，就是不要讓玩家那麼輕易的用一招反裝，在前一階段就容易的把人直接抓死。對，那就是避免我剛才所說的一個情況。那現在這個改動就有這個意義所在，就是沒有那麼容易在前期就讓人打出致命一擊。對，這個呢把它抓住。那因為他的技能已經用的差不多用完了，那我們直接就
用頭盔把它抓住就行了。那我們的披風還有技能直接開 ，OK， 把它裝到，那給它致密集 ，OK， 来到這個第4回合啊。那打吸血鬼也是先把他的一些吸血鬼的能量先騙出來，之後不要在他有能量的時候衝過去。那因为啊，他變蝙蝠形態的時候，所有的自動追蹤都是抓不到的。那我們啊，就不要在他變蝙蝠的時候嘗試抓他。那而且他也是知道這一點的，所以說他會嘗試用這個蝙蝠形態來避開我的超蟲的 Air Dash， 來導致我的超蟲 Air Dash 抓不到他，然後才進行這個反擊啊他。那所以的話，我們既然知道這一點的話，我們就唯一能做的事情就是先把他能量先逼出來，那逼到再進攻。那現在一樣，那現在因為他剛才才換英雄嘛，那他沒能量，那我們就可以乘勝追擊啊。哎呦 ，OK， 那這邊呢，他知道我就不停的壓過去嘛，那他直接用這個裝備來把這個攻勢啊，把我的攻勢打斷，那是一個不錯的做法。OK， 這邊的話，我的 SD 回好了，那 SD 回好的話，其實現在就比較偏向直接用 SD 抓他。哎 ，OK， 這邊應該是可以把它丟下去。那如果是我的話，我是建議直接用這個宙斯 SD 炸它，因為他剛才才開了一個頭盔來阻止我的那個節奏的壟斷，那所以的話，剛才他是基本上是沒有什麼可以反制我的手段了，可以直接把它丟下去。哎呦，他 SD 空了，那這個 SD 午夜 SD 空了是一個很大的節奏點啊。那因為他現在頭盔、盔甲跟 SD 都開了，那現在唯一能救他的只有這個披風。那現在我們就依照技能都沒開，那我們現在就要做的事情是把他的披風先逼出來。那如果逼到的話，基本上就等於拿下這一局了。OK， 這邊再嘗試抓他，那直接把他踢下去，然後看能不能逼他披風。哎 ，OK， 他頭盔又回來了，但是又開了。那現在就剩下披風，也是嘗試再抓他一次，然後直接把他丟下去。哎呦，可惜。那我們就想一點啊。那這邊的話，他血量來說就剩下一些機會，再不開就沒機會了。對。